就这一个了吗，大哥？哦，都这一个，就这一个了，是吧？嗯、东西没问题，确实是老的。买了本穿下来的。啊，是是是是，东西确实可以。嗯，再有一对的话就好了。嗯，那种冬瓜罐啊什么之类的。没有，都这一个。就这一个了，是吧？东西，看上去都。品相保存的不错啊，再多给一个，多给一个一百两百的是吧？也就这么一回事了，对吧？也得给自己多少留点利润，是吧？一般他们下上来给的话，这种东西就是给个三千八九，对吧？给个，对吧？我一下就给他四千，我给的价也不低啊。四千五吧，四千五拿走吧。四千五啊？嗯。嗯。4500块钱。又不是家里小孩怕给弄烂，就不买了。哦。四千五，再让点吧。四千五吧，你信用卡拿走吧。行。行，来近距离的给大家看看啊，这是一件清道光的哈、啊，道光距今的话得两百多年的一个嫁妆瓶，然后呢，两只狮子啊，上下对立，事事如意之意哈、啊。然后这个题材非常的好，貔貅花，貔貅如意嘛，博古富贵，还有暗八宝啊，就是说吕洞宾的剑呐、啊，还有这个铁拐李啊，还有这个韩萧子萧啊，就是说是暗八仙嘛，还有这种福寿题材的，所以说这些东西的话。就是说是这个题材的话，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少见的一件东西啊。品相的话也是非常的好，一看呢，这也是一个富贵人家，然后呢，保存的也是相当的完整哈。可惜呢，就是说不是一对儿，要是一对儿的话，真的，看看这个底，来给大家看一下底，右足之间溢出来的这种淡淡的火石红，非常的开门哈。要是一对儿的话，真的，就摆在家里真的是太漂亮了。但是没办法，我都误解。啊，能遇到一个就真的是很高兴很高兴了，好吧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请为阿斌点个赞，点个关注哈，谢谢。